师父在上，岂受徒儿一拜。真是豺狼之心，太狠毒了。谁能想到一个不足十岁的小男孩竟如此恶毒且富有心计，为了能给手下铁粉张小仪治伤，他不惜杀害排在前面的病号。来到李家，龙小云装作邻家小男孩颇讨人喜欢，李寻欢自是没理由拒绝，一个懂事的小孩子为自己按摩，待他闭上眼睛，龙小云亮出了獠牙，一条红绳就要送李寻欢上路。只见李寻欢一躺一拉，龙小云已落入他手。小兄弟，你这么希望我早点死？不错，你死了梅儿才能给张老爷子治伤。李寻欢自是不会和一个小孩子计较，龙小鱼一副生气模样就要出门，就在一瞬间，他声东击西，袖剑疾驰而去，仍是被李寻欢稳稳接住，随手一甩，两枚铁剑稳稳落在龙小鱼两侧发髻。可这并不能让他放弃，只见他来到近前，自靴中抽出淬毒短剑，横劈竖削之间，招招取人要害。李寻欢自是没将他放在眼里，直到他使了107剑，方才长袖绕腕躲避匕首，随后一惊一弹，让龙小鱼在鬼门关走上一遭，这才知道眼前男子是真会杀了自己。只不过这一次李寻欢又放了他。你也怕我爹？因为你年纪还小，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如果有人严加管教，也许你还有救。龙小鱼脸色由惊转喜，当即有了拜师的意思。李寻欢见他聪明伶俐，今后多加管教必能成器，便有了收徒的想法。谁知龙小鱼佯装拜师，暂时冷静。李寻欢避过危机后大怒不已，当即身影一闪，要为武林除害。他本不愿废掉龙小鱼，可他此事还是招招狠辣。李寻欢心下一横，连点他几出药穴，废了他一身武功。等八爷知道里面是小李飞刀时，忙不迭地冲了进去，接过龙小鱼的一刹那，便从他口中得知他一身武功已然被废。见张小姨来到，龙小鱼嚷嚷着让他报仇，可他哪里感动，那就是名动八表的天下第一刀李寻欢啊，也就是你爹的生死八拜之交。刹那之间，李寻欢宛若被巨雷轰顶，震散了魂魄。他蓦然站起，一双锐利的眼睛已变为死灰色，抓着桌角的手正咯吱作响。梅儿这时来到，为龙小云把脉叹息。李寻欢全然听不到他们在说什么，怔怔地站在窗前。待诊治过后，李寻欢随着几人回了李园。只是昔日的李园，如今虽已变成了星云庄，但大门前那两副御笔清初的门帘却仍在。一门即进士，父子三探话。就在李寻欢出神之时，恶管家出现了，在他的恶语冷言之下，李寻欢转身欲走。就在这时，龙小云出现了，怀着别样的心情，他和大哥相认了，在大哥的拥护下向庄内走去。当看到龙小云的那一刻，李寻欢愧疚不已，看到两个仆人就要出手，也无丝毫换手之意。龙小云自是拦下，并对众人说道：“我这位兄弟，只不过是替我教训这个畜生一次，就算是杀了他，也是应该的。”就在龙小云要大摆宴席之时，林诗音出现了，一把扇子做事也掩盖不了她的美。这张脸在李寻欢梦中已不知出现过几千几万次了，每一次她都距离得那么遥远。现在梦中人真实的在她眼前出现，可现实更加残酷，魂牵梦萦的情人竟已是大嫂。当那时大嫂勉强出口时，她的心中又默默地流起了泪。龙小云在母亲这里卖了一阵惨后，她召集卧龙凤雏两员大将，密谋着对付李寻欢和阿飞的办法。